清洗积碳的就是个智商税，你可不要坑我。哎，这车都10万多公里了，积碳也该清洗清洗了。哎，打住啊！我这个车定期跑高速，怎么会有积碳？老板，您这是缸内直喷发动机结构的原因，所以积碳多。这种车很多小毛病都是因为积碳原因引起的。行啦，别扯那么多了，人家网上的大师都说了，清洗积碳的就是个智商税，你可不要坑我。有没有积碳，需不需要清洗？我们先检测，用事实说话。在发动机清洗前，用内窥镜观察发动机内部的积碳情况，并采集图像，不仅避免了无必要的拆解，也能够准确高效地找到汽车病灶。老板，您看，这积碳厚度，再不清理就要损坏发动机了。可别小看积碳，严重时会导致漏机油、启动困难、引擎缺缸等问题。您说这车耗油，多半也是积碳的锅。行吧，搞一下。老板，您放心啦，看我们用这种专业的设备，就知道不会坑你的啦。